台湾文学馆最近出版一本新的台文绘本，叫做《翁仔博物馆奇案笔记》。绘本内底无同角色的翁仔代表无同款时代的女权人物，看绘本会当了解到咱台湾的女权发展。大家进来看，出代志啊！故事一开始代表传统女性的查某鬼翁仔雄雄自杀，后来记者翁仔介入，这是台文馆最近新出的台文绘本《翁仔博物馆奇案笔记》，用现奇的手法来描绘女权的发展。记者呢，就是用差不多100当前的杨倩鹤来做模型吼，来发展。伊就开始去调查，调查到落尾呢，咱才发觉讲原来是因为伊对于讲100当前敢来当做鬼来复仇，这个方法呢，伊感觉已经无妥当啊。要用什么方法呢？伊讲会当重生吼。伊想要一个无任何恐吓、全新的开始。对记者翁仔开始调查诗人翁仔、出版翁仔、社运翁仔等等，嘛上顶女性随时代改变，参与写册，甚至就街头嘛结合关注民文化，探讨生命。故事内底嘛写着无同时代女性作家的创作，互大家熟悉性别人权的重要。比如讲一段吼，陈雪二女书吼，这个是伊是一个同志女作家，伊这个时间呢吼，伊算伫台湾较早开始伫推广同性作家的这个重要性吼。台文馆表示，女权的发展是台湾历史文化的重要环节。查某鬼翁仔选择重生，嘛显示传统女性较大偷开束缚、脱胎换骨的选择。记者陈亚文、徐凯、张学水台南报道。